位于中国大陆南部的广西壮族自治区，以秀美的山水风光和浓郁的民族风情闻名于世。千百年来，这奇山秀水中传唱着的壮族山歌更是拨动了无数人的心弦。但很多外地人，特别是看了电影《刘三姐》的人，大都会以为《刘三姐》歌谣就是壮族山歌，然而情况并非如此。其实刘三姐歌谣只是壮族山歌的一部分，只是以前刘三姐歌唱得好，传得也广，于是民间便有了如今广西成歌海都是三姐亲口传的说法。因此刘三姐歌谣也被称为散落在壮族山歌之中的最绚丽的一朵奇葩。距宜州城区20多公里的下涧河流域，就是被称为壮族歌谣里最绚丽一朵奇葩的刘三姐歌谣的故乡。在这如诗如画的山水间，在这清新嘹亮的歌声里，流传着一个跨越千年时空的故事。关于刘三姐，学术界和民间都有很多种说法。在壮族民间就有这样一个传说，相传刘三姐为唐代壮族农家女，出生在宜州下涧河畔，自幼喜爱歌，以歌代言，名扬壮乡，慕名前来与她对歌的人是络绎不绝。然而她的才华却遭到流氓恶霸的嫉恨，并遭到恶人的追杀，刘三姐被迫逃到柳州，跳下小龙潭，却被潭中鲤鱼救起，升天成了仙。刘三姐也因此被民间誉为歌仙。刘三姐从学术界来说有两种说法，一种是神话式的人物，是塑造出来的艺术形象，而民间老百姓就认为刘三姐是生在唐代的神龙年间，所以各地呢有刘三姐的庙啊，在岩洞里边，还有说是刘三姐的坟墓啊，啊都有这样子，煞有其事的这种说法。总而言之，刘三姐是一个歌仙。柳州鱼峰山是我们刘三姐传歌的地方，所以我们老百姓呢最喜欢到这个地方唱歌了。刘三姐是我们壮族人的歌仙，我们家乡的人都喜欢唱她的歌。更多的是一个传说式的人物，而不是历史上实有其人，也就是说她只是壮族歌谣文化在这一代最典型的一个代表。时至今日，在广西很多地方，特别是宜州下涧河流域，人们依旧保留着传唱刘三姐歌谣的传统。而且这里的刘三姐歌谣极为丰富，不仅有生活歌、生产歌、爱情歌，
还有仪式歌、谜语歌、故事歌，而且这里还流传着一种古老的歌谣《创世古歌》。两只脚蹬啊，你自己脚蹬啊，在哦，平头啊，走路啊，歪，带不带跟啊，喏。这个唱歌的老人叫魏荣生，是下涧河流域的一个普通村民。他所唱的歌谣就是一种古老的壮族歌谣，也是创世古歌的一种。这些歌都是他从小从母亲那里学来的。在他自小记事起就在被人传唱，然而却没有人知道这些歌谣经历了多少岁月。是很久以前传说的，有十年的电难，有十年的水灾，这样呢，我们壮族呢就把它变成歌来唱，纪念它，一代一代的传下去。壮族群众还得唱创世古歌，唱他们祖辈开天辟地的故事的，唱那个还有长篇叙事歌，唱一个是天旱歌、水灾歌，十年天旱，十年水灾，甚至还唱把汉族的民间的故事、汉族的历史故事，用我们壮族壮语的歌曲创作出来，在民间演唱。各地的语言风俗有一定的差异，那么用山歌来唱，它就可以克服了这个问题。啊，他能够唱出感情，啊，你听不一定很清楚，但是你的喜怒哀乐的思想感情都可以表达在歌的情绪当中，所以呢，就很容易以歌代言。其实，刘三姐在历史上是否确有其人并不重要，重要的是这里的人们太喜爱用歌声来相互交流和抒发情感。也因而喜爱上了刘三姐，喜爱上了刘三姐歌谣。在广西各地，人们总喜欢聚集到一些固定的地方，一起唱刘三姐歌谣，这种场面就被称为歌墟。因此有人认为刘三姐是歌墟的女儿，其实刘三姐和歌墟是一个不可分割的整体，因为唱刘三姐歌谣的人聚集到一起就是歌墟，而到歌墟的人唱的也是刘三姐歌谣。在刘三姐的故乡宜州下涧河流域，歌墟的场景更是随处可见。今天趁着赶集，喜爱山歌的民众又从四面八方聚集在了一起。在歌墟中常常可以见到一个70岁的老人，他叫魏明耀，是当地粮食局的一个退休干部。魏明耀对山歌的喜爱在十里八村可是出了名，除了每逢歌墟日必到以外，他还四处收集歌词学习山歌。只要听说有熟悉的歌友学会了新歌，无论什么时候，无论路途多远，魏明耀都会迫不及待地赶过去。哎，你还忙？人呢？看了别人。趁人都能来呗。给我整了就得呗。听歌时，魏明耀总是随身带着录音机，觉得歌好就录下来，回到家里再整理到歌词本上，慢慢品味。啊，好的，还叫你的唱歌。啊，开始。哎，正好我打带雨啊，南天飞来南哦，啊老哎在岗里做官啊，我打不啊那个啊我喏。那个地方是长得好的，他就抱着那块个从录音机录下来，未来在从录音机。有记下来，记在本子里头，所以呢，我见他有好歌，我想有他。
哎呀，我们在有以后有没有时间呢？一起收取这个上课，我一起收那十本，现在学个两本，还有两本，一大概有一万多少讲册，你念东西等过来弄一脚，你念这道都。都过到现在都老弄做一道，这句话这句意思就讲，你很想到我嘞，很有感情的，你就交代，像我们呢就上来跟你玩，就把你嘞没来，就这个意思了。一个站起来就讲，你那不弄起呀，等过来呀弄起呀，叫你那不。过头啊，心头多老奴，做不啊都。今天，这些记录了上万首山歌的歌本，成了魏明耀最珍爱的宝贝。每到阳光晴朗的日子，他就会把这些歌本拿到院子里仔细的整理一番。对于魏明耀而言，收集山歌、唱山歌，已不仅仅是退休后的一项爱好了。他认为，山歌使他体会到了更加快乐的人生。人我们老了，只有唱歌的开心，一天到夜的靠人到一天到夜。说到山歌，就不能不提到当地一个叫谢庆良的农民。54岁的老谢似乎就是为山歌而生的。10年前，他就因为歌唱得好，获得了广西歌王的称号。在谢庆良的生活中，歌声几乎无处不在，就连做农活的空隙，他都会和附近一起做活的乡亲坐下来唱几嗓子。谢庆良出生在一个山歌家庭，父亲和母亲都喜欢山歌，并且是当地知名的歌手，唱歌时也时常把幼小的谢庆良带在身边，因此谢庆良与山歌的不解之缘也自然而然地从自己孩提时代就开始了。到那些歌曲啊，那些江边去听他们，听他们唱，唱。我们的年纪还小啊，因为我爷爷骂我爸爸妈妈，那他们去就还带我们去了，不放在家里面了。在这样的山歌环境熏陶下，山歌也成为了谢新娘生活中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而唱歌对歌的经历。也给谢庆良的青春时代留下了很多难忘的回忆。他们叫我们到他们村里队，队了一个晚上，天快亮了，我们就回来了。一路他们就唱山歌，一路唱一路送我们回来，送到江边了就不舍得走啊。你送我，我送你啊，是吧？送歌送到大江边啊，想到分离泪连连啊。今天和歌分离去啊，不知相逢在哪年啊，就唱这种十三歌，唱的都不离去了。唱的歌多了，谢庆良慢慢发现老人们唱的歌中有太多的劳苦和辛酸，而年轻一代人却喜欢新生活新东西，于是头脑灵活的谢庆良就开始想办法改造古老的歌谣了。他的方法就是用老瓶装新酒，使歌谣有了更多幽默风趣的内容。我们这个整个广西的山歌，他们的歌腔调啊，都是一种带忧、带愁的山歌腔调，都听起来都好像没太好听。我就想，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山歌的曲调改一下？Yeah.
不行，他是酒鬼，喝酒的人才有理。你们这家三毛的那个谁呀、啊？好像杨秋葵发了霉，没落线，他是酒的那个鬼呀、啊？壮族歌谣的主要特点是在歌词上，啊，它的歌词是现编现唱，比较贴近生活。而其他的少数民族那些山歌的，它是比较有固定的段子。我们壮族的虽然有传统的段子，但是在歌曲上、在歌会上，大多是根据当时当地的实际情况来现编现唱的，在这种情况就比较多。四十多年的山歌生涯，编了数不清多少首山歌的老谢，还特意为刘三姐歌谣编了一首山歌。山歌文化最宝贵归来，它是一首前程和保护嘞，是老民间呐、啊、难寻回来侬啊我，侬啊我。今天在当地，尽管还有许多像老谢一样的山歌爱好者，但不可否认的是，在现代文明的日益渗透和冲击下，这些传统文化赖以生存的环境并不令人乐观。最大的就是后继乏人，因为现在所有的年轻人都进城去打工了，唱歌的人普遍都是四五十岁开外的人啊、哦、二十郎当岁的这个年龄段的歌手很少。对于刘三姐山歌传承的困境，唱了几十年山歌的老谢是十分清楚的。为了把刘三姐山歌传承下去，每当有新人参加山歌比赛，老谢就会仔细观察有潜力的年轻歌手，结果他还真通过这种方式收了个徒弟。今天趁着农闲，师徒俩又讨论起山歌来。那最老的腔调你会唱吗？最老的，最老的，最古老的，嗯，我会唱。那个叫三板腔，啊，是，你不会唱啊？那我唱一首给你听。啊，你是那像个唱歌，就唱个歌，你是那像个大雨江。魏世龙今年18岁，是当地高中2年级的学生。从他10岁第一次参加山歌比赛起，小小的魏世龙已唱了8年山歌了。现在他在当地已是小有名气。这
些都是我获得的荣誉证书。这本是我参加广西举办的歌会获得的证书，然后这本是参加我们河池市举办歌会获得的证书，还有这本，这两本都是我参加我们宜州市获得的荣誉证书，这本也是我们宜州市。这些奖品对我来说非常的珍贵，所以我一直都保存着。嗨嗨嗨嗨嗨，山在宜州爱宜州嘞，下见河水暖过后，同志嘞嘞，哦嗨嗨哦嗨嗨流。为不断提高自己的唱歌水平，魏世龙经常四处访师学艺。今天魏世龙就来到了自家附近的文化站，找站里的老师请教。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有我们这个地方的调子，然后我现在唱歌就是说把我们这个地方的调子和别的地方的调子唱混淆了。我唱一点你听啊。心想唱歌就唱嘞歌啊，心想大雨就下嘞火，你拿竹篙我拿嘞桨啊，随你撑到那跳嘞火。他有那个爱唱山歌的天赋，他经常去拜师傅唱歌啊，我这里他也经常来。他唱山歌那些地方不懂啊，他都问我，我知道一点我教他一点。我看到世龙啊，就有对我们山歌啊就有希望了。在山歌中，魏世龙一天天的长大，而一个更远大的梦想也悄然在心中酝酿。我希望在今后的两年当中也能够授予那歌王的称号，然后自己能够戴着一顶歌王帽去上大学。对刘三姐歌谣的传承，谢庆良用传统的方式教着徒弟，魏世龙也沿着师父走过的道路一步步成长。还有人在不断尝试着刘三姐歌谣的创新，并把刘三姐歌谣带到了更广阔的舞台。大量的各民族的，尤其是藏族的多声部的、双声部的民歌，非常优美，是我们广西的民歌的一个宝贵的遗产。预备起。这位老人叫魏善光，今年68岁，也获得过广西歌王的称号。这个演出团体是他近年来辛勤努力的成果，也承载着他执着的梦想。不能够去改造它，改造它的原型，在保持它的原型、原风、原味。在这个舞台方面的要求方面做一点适当的提高和加工。退休前，魏善光一直在宜州文化局从事刘三姐歌谣的收集整理工作。退休后，没有了工作的束缚和压力，对刘三姐歌谣的热爱却使他无法闲在家里，决心要实现自己年轻时代的梦想。年轻时代我就有这个理想，要把这个优秀的这个地方文化、民族文化，特别是民歌，这个怎么样整理、弘扬出来，能够传出去，让大家了解我们的这个优美的民歌。Oh!
们只知道电影《刘三姐》那一点歌，其实那一点歌呢，仅仅是大孩子一首，啊，这是一很少一部分，而且不能代表广西的多声部的民歌。这是一个，要是我们不搞这个挖掘、传承下来，把这个东西交给青年人，这些这么优美的歌就在这一代人消灭了。失传了。然而，对于一个年逾花甲之年的老人来说，在缺乏资金的情况下，筹建一个歌舞团谈何容易？剧团演员大都是魏善光从老家宜州各个学校、乡村逐一寻找、挑选、招募而来的。最困难的时候，魏善光辛辛苦苦招来的演员基本跑光了，只剩下了一个人。我的老婆老伴就哭了，你这个老鬼，你还做这么干什么啊？人家不做这种事，你去做的是辛苦，一个演员你也真的办。我说一个有一个就是先天之火可以燎原。三年前，大型露天歌舞剧《印象刘三姐》开始在阳朔筹建。魏善光剧团那些原生态、新颖而富有表现力的山歌节目，被《印象刘三姐》的导演看中，并与魏善光签订了长期合作协议。虽然还面临着不少困难，但魏善光的队伍总算有了个暂时的落脚之地。几年来，尽管队员仍然换了一茬又一茬，但也有人在他的毅力和精神感召下，加上对刘三姐歌谣的热爱，一直坚持到了今天。我们老师没有什么动摇，我也不会有什么动摇的。我认为是有前途的，将会改变人们对原生代歌谣、刘三姐歌谣的看法。千年的岁月如流水般逝去，正是有了这些将山歌融入自己生命，而生命也因山歌更加绚烂的人们，动人的刘三姐歌谣才能经受住时光的磨砺，从过去唱到今天，再从今天唱到未来。这个我是没放弃的，这个我是唱到到那天不再人间了。要把三界三歌中嘞，总在转向啊万万年嘞。如果和别人交往的时候，我都会把这三歌去教他们，然后去教一些喜欢唱三歌的人。